来，给你钱。做一次要30元哦。30。对啊，做一次30元啊。好，还差一个10元。出发喽！你可以跟着唱歌啊，弟弟。来看看吧 ，Hello。Hello。对啊，那里是车站啊。现在都没有人呢，超棒的。嘟嘟嘟。火车英文怎么念？弟弟，火车英文怎么念？对。你这次坐的是紫色的火车。你单手开火车哦，太厉害了吧！你现在经过树林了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因为铁轨会有连接缝啊，连接缝的话就会克隆克隆。什么？不会啦。对，平交道。噔噔噔噔噔噔。哈哈，对啊。好，要转弯了，大转弯哦。要换歌了。这些都是美国的老歌。快到站了，弟弟。对啊，它会往前推啊。哇，到站了！到站了！为什么感觉突然很后退？